郭大人，这春雨太凉，打在身上容易受风寒，你让狄大人稍微挪个位置吧。都淋湿了。 春雨太凉，打在身上容易受风寒。你让狄大人稍微挪个位置吧。无妨，我看这雨也下不了多久。他既不愿过来，又何必强求呢？殿下，天气太凉，我给您拿一些衣服来吧。 这颗心怎能安放？尽我所有，尽锋芒。你死心上愿，只渴望不可念想。耗尽此生，又是何苦？ 这么大的雨，让我想起我们在靖南的时候。是啊，小时候经常下雨，你就会带着我在雨里一起奔跑，弄得满身都是泥巴。也正是因为有这么大的雨，才能浇灌出那么美的朝瓷花。等一切事成之后，我们回靖南不好吗？ 对啊，你知道我每次在凌霄楼听到外面的欢声笑语，我都在想什么吗？我在想，这京城可真好，文采汇聚，歌舞升平。可我们靖南的百姓何时见过这样的日子？